我们今天介绍孩子咳嗽发烧愈后循序渐进添美食。食材推荐有莲藕、黑豆、菠菜、紫薯。莲藕是素食者的理想食品，也可作为疾病恢复时的营养补充食材，富含铁、钙等微量元素，植物蛋白质、维生素 B、C 以及淀粉含量也很丰富，肉质肥嫩，口感脆甜，生食堪与梨媲美。藕的吃法很多，生食能凉血散瘀，可用来治疗因上火引起的一些病症，如口舌生疮、皮肤病、痔疮、口渴、口臭等。熟食能补心益肾，补五脏之虚，补血养血。莲藕散发出一种独特的清香，因其含有鞣质，有一定的健脾止泻的作用，能增进食欲，促进消化。夏秋季节变化花样吃莲藕，可以达到补养气血、润肠健脾的作用。黑豆中微量元素如锌、铜、镁的含量都很高，而这些微量元素对延缓人体衰老、降低血液粘稠度非常重要。黑豆皮为黑色，含有花青素，是非常好的抗氧化剂来源，能清除体内自由基，尤其在胃的酸性环境下，抗氧化效果好，还能增加肠胃的蠕动。对于小孩，黑豆煮粥能补锌补钙，每天适量食用能增强体质，对小儿夜间遗尿、盗汗、致汗都有辅助的治疗功效。平时用黑豆做豆浆、泡黑豆醋、黑豆焖鸡肉都非常的营养。菠菜以菠菜为代表的深绿色蔬菜，是维生素 C、叶酸、叶黄素等重要营养素的来源。菠菜是一年四季都有的蔬菜，因其维生素含量丰富，被誉为维生素宝库。所含维生素 C 能提高免疫力，保护牙齿，并能让皮肤白皙；叶黄素能保护视力。菠菜中的蛋白质、核黄素及铁、磷等无机盐含量也高于许多蔬菜。脂溶性维生素 K 含量也较高，是一种重要的凝血剂，是骨骼强健不可缺少的营养素。需要注意的是，菠菜草酸含量较高，妈妈做菠菜时，可以先焯水之后凉拌小鱼干、芝麻，做上汤或蒜蓉菠菜。紫薯不仅口感好，营养价值也是备受推崇。丰富的纤维素能促进肠道蠕动，清理肠道垃圾。宝宝食用可有效预防便秘，保持大便畅通。矿物元素和粘液蛋白能提高机体免疫力，宝宝食用可增强抵抗力。富含的维生素 A 可以改善视力和皮肤的黏膜上皮细胞。维生素 C 可使胶原蛋白正常合成，防治坏血病的发生。而所含的花青素是天然强效自由基、清除剂。需要注意的是，紫薯含糖量较高，吃多了可刺激胃酸大量的分泌，所以儿童每次50克左右为宜。另外，搭配优质的蛋白的食物一起吃，营养吸收会更全面。比如早上蒸一块紫薯，搭配一个鸡蛋或鸡肉、鱼肉等。猪肉是我们国民食用最多的动物性食物，富含磷、钙、铁、维生素 B1、B2 蛋白质等。虽然小宝宝蛋白质的来源主要是奶制品，1岁以后，肉类就需要转变为重要的来源之一。特别是学龄儿童对于铁的需求量逐渐的增高，猪肉正含有丰富的铁，适合儿童的需求。我们可以挑选新鲜的嫩里脊猪肉，把肉剁碎，做成肉末、鸡蛋羹给孩子吃，或者掺杂一些蔬菜做成饺子、馄饨或者煮粥，如胡萝卜泥、青菜肉末菜粥、莲藕玉米肉末粥。胡萝卜、青菜、玉米、豌豆、山药等都是很好的搭配食材。以上是今天推荐的食材，谢谢大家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拜拜。